接下来我们很简单的给各位一些简介，关于 AI 好，在这个时代所需要学习的重要的 topics。好，那我们说 AI 好就是学习什么呢？To learn how to make devices to do things at which at the moment people are better。意思就是说，好，我们可不可以建一个 devices， 好，使得说它可以做事情，好像人一样的好。那这件事情其实到目前为止，我们因为 AlphaGo 的事情，好，其实我们会说AI 这个定义好像有一些需要修正，哈。那因为 AlphaGo 我们知道说它做的比人类还好。好，那我们一般讲 AI 哈，譬如说根据这个大家所熟知的教科书，一般来说都会分成这4大部分。那左边叫做thinking humanly， 跟下面是 acting humanly。那右边呢就是 thinking rationally 跟 acting rationally。好，那这部分好，我们要说明说，左半边的是说哈，如何思考跟 act 像人一样哈。那右半边呢，就是说如何的思考合理化跟行为的合理化哈，那这个是有很大的不同，因为说人他其实很多 behavior 不是 always rational 哈，大家都知道人做事情可能会有一些 emotion 掺杂在里面哈，那这时候我们要说 AI 能够强调说，不管是思考或者是行为哈，它到底要是比较像人，还是说做出一个合理的决策或者一些行为哈，这是有某种程度的差异的哈。那我们的研究其实比较着重在软体的部分哈，所以我们也会说我们的研究是主要是上半部哈，就是所谓的 thinking humanly 跟 thinking rationally。好，那我们以底下来分别来介绍这4个 category。好，那我们说acting humanly 哈，我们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所谓的 Turing test 哈。Turing test 指的是说在一个看不到的屏幕背后，右手边它有所谓的 human， 也可能有一个 AI 系统。那这个屏幕后面到底是 human 或者 AI 系统？在屏幕另外一边的 human， 它其实不知道哈，所以它透过一些交谈，能够辨识说跟他交谈的人是 human 还是一个 AI 系统。好，如果能够说让左边的 human 辨识不出来的话，那我们就说右边的 AI 系统已经通过了这个 Turing test 哈。那在1950年的时候 ，Turing propose 这样的想法，好，他说在2000年之前能够有这样子30%的机会能够骗过人，好，5分钟的时间，好，那到现在为止，我们觉得好像还并没有达到。好，那我们看到另外一个 thinking humanly 一样，就是说它是认知科学这方面所要探讨的问题哈，就是说我们看到下面的这些好图片，这些图片是早期电脑视觉常常会去探讨的议题哈，譬如说左半边哈，这个叫做 Kniza Square 哈，就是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说，好像是一白色的正方形啊，压住4个圆形之类的 shape 哈，那这样子的想法哈，它其实是不是具有某些意义？那我们如果在做 AI 的研究，是要学习人的视觉、人的 visual system 所解读的，还是说可以不用管人怎么想的哈，直接看出来它其实是for Pac-Man， 这个是值得探讨的议题哈。所以这就是我们讲的 AI 哈的研究，它的左半边像人，跟右半边rational 合理化。讲到另外一个所谓 rational 的这个部分哈，我们说的思考的合理化，一般来说我们比较是会回溯到所谓亚里士多德所谓的3段论证哈，譬如说 Confucius is a man, all men are mortal, Confucius is mortal 哈，这样子的这个3段论证是可以用来做一些推论的这样子的准则哈。那这些所谓 thinking rational 的这个部分，在早期 AI 的研究扮演某种程度的重要性哈。那我们会再来探讨说，近年来 AI 的演化会有一些什么新的方向。好，那我们说 thinking rationally 其实是根据的可能是一连串的规则，那这些规则哈，透过rule set 的这个方式累积起来，然后能够得到说推演出来新的知识哈。那这样子的知识，有些时候会碰到说，譬如说有些逻辑它并不是
100%正确或错误的哈，譬如说下雨的可能性哈，那这时候我们可能要有一些更复杂的一个描述方式。好。Acting rationally 意思就是说，简单的说就是我们要build 一个 rational 的这个 agent 哈，那这个 agent 指的是说它有这些perceive 跟这个 act 这样子的能力哈，这跟所谓的 thinking 它是有一段的差距哈。我们简单的分3部分，就是说 thinking 哈，它的这个可以某种程度的告诉我们怎么样去 act。可是呢，还有一些其他的情形哈，包含说有些状况哈，我们碰到，譬如说像一些dilemma哈，有些很多不同的这些选择在前面。那这时候因为一些时间的 constraint 哈，我们必须要做一个决策。那这时候我们即使在不知道哪一个决策可能比较好的状况之下，我们还是要做一个往前走的一个动作，那这时候我们就是说他的这个行为跟他的 thinking 它有一段差距哈。那另外也是有一些情形哈，那我们说这个行为它其实要合理的去完成，但是呢，它这些行为并不是透过 inference 产生哈。譬如说大脑哈，它其实并不能告诉我们说，碰到这个热的锅子的时候，那手要及时的缩回来。那这个缩回来的动作，其实是还没有透过大脑，我们就要立刻的完成。那这个 acting 其实也是要直接的去做，而不是透过这个所谓的 thinking 的这个 process 能够告诉我们答案。好，那我们到目前为止学到的东西就是 AI 的这个基本介绍。好，那这个单元到目前为止结束，谢谢。